第五课，课文，春天来了。花园里草绿了，花开了。妈妈说，天气暖和了，春天来了。弟弟问妈妈，春天在哪里？妈妈说，大地开满了花，就是春天来了。弟弟又问，春天是怎么来的？是坐车来的，还是走路来的？妈妈笑着对弟弟说，春天不坐车，也不走路，只要花开了，草绿了，春天就来了。